海洋那是一首诗，陈金尊。金色日头亲像海洋的灯塔，伫看无尽尾的四颗电灯，用永远袂孤单的热情，守护骨力讨叹的尊者。那色天蓬是一位慈悲的处主，拢无收甲半角银，就予幼咪咪的白色分类免费骑机。告别世界飘浪的日子，海鸟招海鸟天使，以因极大无比的志气，穿过硬塔硬的坡峰，飞向光景秀丽的海角天边。海洋若是一首诗，日头的光线织出温暖的蓬西衫。温蕊的轻柔，奏出浪漫的 melody。海鸟的畅快，飞出空旷的新天地。打到小渔村，沧海桑田，在历史的千变里，莲花化身。我一个心，将贴甲那山的花季，拢总吞落。大船入港的巴肚底，金鸟码头久年的繁华，是灌水滴灌水，温温啊生团，岁月快老，青春雅点增加，乌金定骨，坚持论命，海洋成群结冻，问出地平线。做阵喷射希望的水泉，海洋城市伊上大的特色，就是无边的热情。咱若行入去高雄这座城市的街头巷尾，你就当感受到金色的日头光，蓝色的天，也是厚厚的人情味。文学地景，看见高雄港都之美。